大人，被困3日了，我们一点粮食都没有了。我们的水也没了。大人，粮尽援绝，您说我们会不会死在这儿啊？乌云密布，云气呈凤鸟形，要起风了。狂风一起，楚军阵营大乱之时，就是我们冲出重围的大好时机。大人，饿的实在是没有力气了，怎么打？梨子、西兔、稻蜜贝，别念了，这些好东西，他是再也吃不到了。有念想，才能活。来，坐过来。来，大家说说，都想吃什么？我想吃稻球。好办，将稻米炒熟，研磨成粉，加水揉成软糯之团，轻咬下去，满嘴都是稻香和甘甜。大人，我想吃藕。取一节新鲜的脆藕，削皮切片，置于清汤中一涮，色泽如玉，入口即化，甜中带脆。大人，我想吃甜麦饼。那得等逢年过节之时，取山中野蜂所酿的蜜，与麦粉调和所制成的麦饼，甜而不腻。我想吃烤鸡。将鸡置于火上炙烤，烤至金黄微焦，一口咬下去，外皮酥脆，鲜嫩多汁。我好像闻见味儿了，我又有劲儿了。大人，起风了。大家还想吃什么？梨、杨梅。柚，好，随我杀出重围，咱们就有的吃。杀！ 《史记·项羽本纪》中记载，大风从西北而起，折木发乌，扬沙石，扰民骤会，逢迎楚军。楚军大乱，坏散，而汉王乃得与数十骑遁去。一阵大风助刘邦摆脱困境，有了重振旗鼓的机会。